大家好，我是顾军。那今天这个视频厉害了，我跟你说，你现在看到这个画面就是佳能400 f2.8 三代搭配 EDX3 所产生的这个全画幅的 4K 效果了，好不好？那我慢慢的走进相机，希望你能看到这个景深慢慢的变化的这么一个效果了。那先说一下，这个相机呢跟这个镜头都不是我的，这个视频希望你能对这个400 f2.8 三代呢有一个初步的了解。那希望这段画面都能对焦对得上啊，佳能的自动对焦应该不会让我失望的。那必须要说一下，就是这个镜头的体积跟重量在新的三代上面比我之前用的二代呢有了巨大的提升。所以其实老实说，如果你是一个正常的成年男子呢，手持使用个5分钟、10分钟、15、20分钟呢，我觉得问题应该不是很大。但是呢，对于大部分人来说，最大的困难可能还是在它的价格上面，而不是它的体积跟重量上面。好，那接下来的视频呢，我们换回松下的 S1 拍摄。那在评论或者弹幕里面告诉我，你觉得 EDX3 的视频看上去比松下 S1 怎么样？会好很多吗？还是两者是差不多的？那两者呢，我都拍摄 4K log 文件以及25帧10比特422，好吧，在评论里告诉我你喜欢哪一个。那接下来我们继续讲这支400 f2.8 三代了。那这支镜头呢，显然是一支价格超级昂贵的镜头了。我借这支镜头其实是有想要试试看要不要购买这支镜头的打算的，但是用了这几天以后，我觉得这支镜头真的适用的范围真的太少太少了，就是因为它焦段实在太长了。那在我个人的使用当中，也可能我是年纪大了或者我成熟了，我觉得现在使用这样的长焦能拍摄的内容真的太少太少了。当然就像你开头看到的这样，如果你选择一些适合的场景，选择一些适合的拍摄，特定的拍摄的话，你依然会被它的这种震撼的景深效果所吓到。但是呢，老实说，这样的效果如果你一直使用的话，也会有一点点腻。那如果抛开实用性不谈呢，我们光从一支镜头的这个素质来讲的话，这支400 f2.8 三代呢，可以说代表着佳能或者说代表所有的镜头厂商里面能实现的最高的规格了。它不但是成像锐利，而且呢对焦速度超级超级快。如果你搭配的是 EDX3 这样的体育相机呢，它的对焦、它的追焦一定不会让你失望。同时呢，400定这样的超长焦大光圈所带来这种产生这种景深的变化，以及这种空间压缩感呢，是非常有辨识度的。我相信这种照片呢，你一看你就知道，哎呦，这个不是我日常，对不对？从包里能掏出来一支镜头就能拍得出来的这种效果。所以如果你追求的是一些极致的画面的话呢，400 f2.8 你可以考虑一下，好不好？但是呢，我不得不说这个真的是太不常用了。那相对于之前的400定或者是其他厂商的400定呢，这支400 f2.8 呢是所有的镜头里面最轻的一支镜头了。它甚至比索尼的F1 卡口的400 f2.8 呢都还要轻了一点点。那相比我之前使用过的400 f2.8 二代呢，它真正做到了我可以长时间进行手持。当然我说的这个长时间并不是一个小时半个小时那么长时间，我如果再多 NG 两次呢，其实我还是会感觉到肱二头肌有一点点酸，好吧。但是呢，真正它做到了就是你可以实现手持，然后指哪打哪。我觉得这个对于体育摄影师来说，我觉得还是蛮有意义的。虽然大部分的人其实是使用在独脚架或者三脚架上面，但是呢，如果你有必要的时候，如果你想要，对不对，想要更夸张的进行一些拍摄的话，比如上面一个鸟，对，就是这个意思，就是你可以指哪打哪。那它最大意义上的做到了你可以手持一个400定，这个也是为什么我其实当时就是在借这支镜头之前呢，我居然，对不对，我居然膨胀到了想说买一支400定放在家里偶尔用一下。但是呢，真的老实说，这样的照片你不会常拍的。好，接下来我们再拿这支镜头过去那边光线好的地方，我也不知道有没有光线好的地方，我们再尝试着拍两张照片看一下效果。
这支400F2.8 三代呢，它甚至轻到可以放在稳定器上面，而且是那种单手稳定器，好不好？但是我必须说一下，我没有拍出任何有用的画面，是因为400这个焦段呢实在是太窄了。虽然我用70-200的200端呢，拍出了一些看上去很震撼的画面，但是呢400端跟200端我觉得有着巨大的差别，所以我放到稳定器上了，我的稳定器也可以正常工作了。但是问题在于就是400这个焦段在稳定器上呢，只要稍微有一些些移动晃动呢，就是你的目标就会出到你的画面外面。所以就是我没有拍出任何有用的画面，但是至少400F2.8 这样的镜头能放到稳定器上，单手稳定器上面，我觉得这个不光是智云的突破，也是佳能的突破吧，就是科技在进步，好吧？就是但是并没有什么卵用。好，400F2.8 所产生的这样的效果呢，我相信大家现在已经略知一二了。那它不光是它的体积、重量以及价格非常的夸张，同时它产生的这个效果呢，也是非常非常夸张的。那400定在我看来就是所有的这种超夸张的镜头里面是比较值得购买的，如果你有这个预算的话，比较值得购买的原因是因为它有着 F2.8 的相对来说比较大的光圈，虽然在其他定焦来说 F2.8 其实光圈也不算是特别大，但是呢相比600定或者是800定或者其他的变焦来说呢， F2.8 的光圈呢可以让你在相对来说像现在这种相对来说比较弱光的情况下，还能控制你的 ISO 在比较低的情况，尤其是你要拍摄体育运动或者拍摄野生动物或者拍鸟的话，基本上你都在控制在500或者1000分之一以上的这个样子。那如果你的光圈比如说太小，是600定的 F4 的话呢，尽管这两支镜头就是价格规格上面都差不多，但是 F4 的光圈会让你的很多弱光下的情况下呢都非常非常吃力。如果你使用的是比如说200到400或者是其他的变焦镜头的话，更小的光圈呢会让你受到更多的限制。那如果你想要追求更长的焦段的话，这个其实你可以搭配上 F1.4 或者2倍的这个增焦环使用。那即使它变成了600这个焦段以后，它的光圈其实也只比 F4 稍微小那么一点点。所以呢 F2.8 的400定我觉得更加实用，而佳能的这一支呢目前最新画质最好而且就是最轻的这一支400定呢，在我看来是所有的400定里面可能是目前最有科技含量的一支了，但我依然不会购买，就是对于我来说这些都太夸张了。我很幸运，就是我试用了一下这支镜头以后我才做下这个决定，而没有直接对不对先掏钱先付钱，因为最近澳洲还在打折，然后差点我就想对不对想说买一支，但是还好啦，就是这个视频只是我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就是使用这个400定的个人的一些感受跟体验了。那对啊，就是这样的长焦焦段，其实除非你是专门拍摄野生动物，或者除非你是拍摄一些比较严肃的体育摄影的话，其实一般人除了看一些爆炸效果的人像以外，其实真的不是特别常用，好吧？那这就是今天视频内容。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转发、评论、点赞、通订阅我频道，关注我的微博，微博名叫星际孤军，然后 follow Instagram。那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